哥哥，你看你和弟弟一天穿的衣服啊，都是早上穿的。你看你衣服。等一会我长大了，你给我洗，你现在给我洗衣服。我长大了也给你洗衣服。啊？我长大了可以给你洗衣服。我现在给你洗。对。你长大了，你给我洗。对。我长大，我给你买零食，我给你买龙虾，还给你买汤圆，还给你买布丁玩具，就是玩具布丁玩具。哦，玩具布丁玩具，不是吃的。我还给买，我给你库钱给你买布丁玩具，我还给妈妈买一个布丁玩具，我买2个给弟弟一个，给我一个，给你一个，给曹老师一个，给蒋老师一个，我给我的好朋友一个。好，你能说到做到吗？能。那你这给弟弟一个，给你一个，给曹老师一个，给蒋老师一个，对，给我一个，那你要买5个呀？啊，是不是？对。你给妈试一下，几个是5？多少是5？这是5啊。2、3、4、5，一级棒。怎么不给他走？我就走。不可以用石头，听到没？我很容易生气的。你很容易生气的。你先把手套，你先把手套，我马上就你。妈问你啊，昨天妈妈带你玩，是不是有小朋友欺负你？是。打你哪了？给妈妈讲一下。他怎么打你的？就这样打的？那你还手了吗？没有。没有还手，你就去找妈妈了，是不是？哪个小朋友打你？这个小朋友这样打你的？你为啥打你？你抢他东西了没有？没有。打你这里了。我跟你讲，以后要是有小朋友打你，他怎么打你的，你就怎么还回去，听到没？打完以后再去找妈妈，听到没？你把他拉过来，给他打。哦，给他拉过来，给他打。你等一下，妈妈在讲话，等一下你再讲啊。如果你去找妈妈，那个小朋友走了，回头妈妈找不到了，你是不是白挨了这一下？是吧？那如果下一次有小朋友打你，你先怎么做？妈妈讲话。给他拉过来，给他打。叫弟弟讲。如果下次再有小朋友打你，你怎么做？又不是我。我没讲你啊，你要怎么做？他打你，你给他打回来。给他拉过来，他打。听到没？他打你呢？你打弟弟的？啊？是不是？是。你为啥打弟弟呀？我说为啥？没有为啥。我说为啥？你打弟弟，我打。哎，他打你了是不是？小朋友，你不可以打弟弟啊！弟弟都没打你，都没碰你。你打我！你咋这样打我啦？你打我！这样打我呀？他就这样打我啦！他这样打我啦！一起打我！你怎么打人的？打人这2块！你打我！我没干呀！好，不对。
来，大狗。大狗，哎，你个太丧，拉的嗓子。发球，发球，这个发球，咋了？发球。好。饮料、鸭血粉丝、烧烤、茄子，干杯！时候的风在吹过，回忆去当真的快乐，在熟悉的街头，有人会有所有的温柔，按住你的。李生，李生，以后兄弟两个，我没叫你这样的，别动不动就犯愣劲。你 K 他一下子，他 K 你一下子。你别讲话。知道。那我看搁外面人家 K 你，你哥上去帮忙，你搁那旁边看不家伙。啊？你这样了？你搁外面跟人家打架，你哥上去帮你干了，你搁旁边看不家伙，不想采访你一下子，老大，他能不回来呼你不？大伙给你呼跑。你哥上去帮你干架了，你搁旁边看了，你还搁旁边看，别打，你哥回来可干你，看不到我，可干你，干你个亏啊！带着我行不行？走，起不到，带着我，起不到，带着我，起不到，骑不动怎么办？下来吧。你说求求你了，下去吧。我送你点下去吧。好的。爸爸，没有谁，有我看到了，没有。有。那不能用，不能玩，走了，继续走，往后倒，然后往左上。有东西。妈妈。哎，去这里。去哪里？就这里。去那里干嘛？买泡泡糖了。买泡泡糖了？去哪里啊？叫狗来骑你车子了，快点！车子来了，快有车，后边，快！那能进去吗？哎，走。你真是街溜子，你是不是街溜子？弟弟没说话呀。请看我。啊？看我，不看我。Honey, sweet you my honey, don't you？ 我是一个特别忧郁的小丑。哦耶，每天都计划上不上天。妈妈，咋了？哥哥咋了？哥哥，要这个了，不要这吃，够了要给我老虎吃。啥？个人要的是铲着了铲子铲着了。啊他自己铲的。啊！是不是？铲哪了？铲弟弟那个。铲弟弟那个，你想要弟弟那个是不是？就这样的。啊。但是哥哥讲的，他想要你这个大的，是不是？啊。你没给他。啊。那你为啥不给他玩一会儿？你给他玩一会儿不行吗？可以吗？
你先让哥哥玩一会儿，一会儿，然后，给你了，弟弟给你了，那给你了。那我要果冻。没有果冻，一会儿妈给你买哈。那我要板凳。要板凳啊？好，你自己去拿，自己去拿。偷偷拿这个小朋友的橘子，看他有什么反应。这是一个，好吧。给我一个，这是一个。好不好？我看看你还有几个，我看看还有几个。自己选一个。我要点这个了。好，等一下再吃，等妈妈一会儿忙完出来一起吃，好不好？等着妈妈啊。好。先放下。等妈一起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真香！哎呀，给，谢谢。你怎么没等妈妈一起？给我一个。给你吃吗？我一直很好奇，小朋友是怎样打开火腿肠的。打开了。你真厉害！我的妈嘞！第一次看小孩打开火腿肠就这样打开的，我一直很好奇，你怎么打开的？这个呗，这个可以呗呗。那能再断吗？给哥哥一个开了。给哥哥啊。你怎么讲？打开这个呗。你说谢谢弟弟。谢谢弟弟。不客气。哥哥先喝，喝完再给你喝。我不要，我不要。你看哥哥好啊。喝完还没喝完？不酸，好喝。这是苹果加草莓味的。哎，这个我也不好看。我喝了。就要喝一会儿。你看，哥喝完了，妈给你弄喝，好不好？你喝什么味的？嗯？我不要喝回味了。那我问你，你要喝什么味的？我给你去冲。那你喝草莓味的行不行？我不要。爸爸。你想挨揍吧了？谁搞的？是弟弟搞的。反呢？我想要去给你。我来。冬天要不要了？东西不要了。
走了，走。妈妈，我能起走。妈妈，你手松开。把手松开，走了。好鱼，等。妈妈，我提不动了。你提不动了？哦，那我提了啊。好。走走，哎，我们付过钱了，不能再拿了，走了。走哎，我打你。打我了，谁这样打你的？这是这样了。他这样打你的？谁打的？是这样号，这了。那是哥哥。你的？哇！上我们家倒一杯去，上我们家倒一杯。倒脸了。爸爸。我的，我的，走，我看，这里，不玩，老大，他不给你俩吃。为啥不给我俩吃？妈妈会长蛀牙的。妈妈会长蛀牙的啊？那你可以吃吗？可以吃呀。那你不长蛀牙吗？妈妈，我变个哥哥了。你变成哥哥了？啊。那弟弟是谁呀？弟弟变个弟弟的。弟弟变个弟弟了？啊。你有弟弟吗？我有弟弟呀，你没有弟弟。弟弟叫什么名字？弟弟叫贺子。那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陈鹤妮。哦，你爱不爱弟弟呀？爱弟弟呀。有小老鼠。小老鼠，唱。小老鼠走走看，偷着吃，上不来。喵喵喵，猫来了，大哥上来。真棒！还有那个我在马路边。我在马路边捡一个钱，要看到叔叔走了。交给警察叔叔手了。啊。叔叔有没有跟你说谢谢？啊。鹅。鹅。
还有呢？吃这个。还有呢？老是谁？红枣吃不？红枣吃不？老二，你是来干嘛的呀？你要玩啥？你那是不是你还不起头点晚饭呢？这个是什么姐姐了？当双胞胎看完《哪吒2》以后，俩人只学会了一句话。你打我噻！打我来！打我来！你这打你呀！打脸要得！你打我来！哪儿来的看到？咋个回事啊？哪吒好不好看？啊，哪吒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好看。哪吒里面是啥？你打我噻，是不是？出现了健忘症。你打！我打我来！过来。哪儿来的恶鬼？光天化日之下就在这本仙面前招摇过市。仙长，天尊将慧明珠炼化成灵珠和魔丸，神官报盗取了灵珠投胎到敖丙身上，魔丸却投胎到了哪吒身上。方才他二人共同抵抗天劫，肉身被毁，您用七色宝莲才保住了他们的魂魄。您不记得吗？当然记得，当然记得。这是哪吒噻，那这就是敖丙噻。咱也测试一下，突然说渴了，让2岁半小朋友帮忙拿水。妈吃这个有点渴了，去给妈拿瓶水喝。我看谁呢？妈妈，哎，我拿个牛奶。妈妈，我拿个牛奶。好，我拿个牛奶。给。谢谢，谢谢你啊！快吃吧，你俩坐这吃吧。妈妈没有吸管。对，妈妈没有吸管怎么办？这就是吸管。那你帮我打开行不行？妈妈要这个啥？你俩想办法看怎么打开，我也不会。我看会。妈帮你打开行不行？行不行？这里有吸管。这里有吸管。我要喝水吧。鼻涕。谢谢，谢谢你，干杯！辣不辣？不辣。我看，我看。辣不辣？那你鼻子上面是啥？鼻子这是啥？是啥？不吃了行不行？辣不辣？辣条辣不辣？那热的，那开水。开水，那烫。对，这个不烫。嗯，那个冰冰凉凉的。那喝吧，辣不辣？吃完了。
要不要？不要。一样的，和哥哥的一样的。为啥不要？不要。要哪个？我要这个。一样的。妞妞都是一样多的。给。一样的，真一样的。要不要？啊？要不要？和哥哥的一样，没有区别。哪个呗？我给你干什么呗？弟弟想要你那个。啊？弟弟想要你的。弟弟想要我的。啊。那你给他换一下行不行？我不要。给他换一下吧，一样的。一样的。给快点。都一样的，你看牛牛是一样的，怎么可能不一样呢？一样的奶粉，一样的奶瓶，为啥不一样呢？快点。一样的。想要哪个？有什么不一样？你来跟我讲，哪里不一样？哥哥给他换一下行不行？你的都马上都喝完了，都少了，他的还没喝呢，行不行？我的还没喝呢。弟弟的还没喝呢，你给他换一下，你这个多，那个少。弟弟哥哥，给弟弟换一下行不行？不要。给这个，你尝一点，一样的。给。一样的，就喝那个就行了，一样的，和哥哥一样的。叔叔，富贵妃，俺没开灯，快些开门，我要进来，不开，妈妈不回来，也不开，我唱完了。你真棒，妈妈，我唱完了，唱完了，拍大娃娃，大娃娃，谁不可爱？谁能给你？来，刚刚一个阿姨要把弟弟给带走，行不行？不行。为啥呀？我看不到弟弟了。你看不到弟弟了？啊。那就不让阿姨带走，是不是？那给你带走行不行？不要。为啥呀？不要。你给妈讲，那为啥呀？为啥？来。岁岁平，岁岁安，岁岁平安。啊